如果射雕没有遭遇删减，它最初的剧情是什么样子呢？我尝试通过剧作学的理论来对完整的故事线进行一下还原。首先声明一点我不是什么野路子，而是正儿八经在上海戏剧学院学过影视编剧课程的。我个人的原创剧本也入围过上海文化发展基金会的青年编剧项目。然后接下来进入正题。根据布莱克施耐德的节拍表，主人公在故事的开端接受异世界的召唤，进入一段奇绝的冒险经历。电影《射雕》当中便是郭靖在战火纷飞的岁月前往中原武林历练，这一改编非常符合电影的叙事节奏。在历练的过程当中，主人公会至少得到一次奖赏。那郭靖得到的奖赏便是学会了降龙十八掌和九阴真经2门上乘武功。与主线故事一起推进的还有 B 故事。 B 故事一般是指爱情线。徐克导演对金融恋的刻画非常符合当代观众对爱情的期待和审美。大家喜欢的爱情不是说带我君临天下与你是繁华，或者是带我归田卸甲与你诗酒花茶，而是两个人可以相濡以沫，也可以相忘于江湖。那郭靖和黄蓉就是这样，黄蓉会为了郭靖的成长使出浑身解数，郭靖也会为了挽救黄蓉的生命，是吧？不畏前路艰险。可惜由于反派欧阳锋从中作梗，他杀死了郭靖的5个师傅，嫁祸给黄蓉的父亲，导致两个人产生非常深的隔阂。然后他们两个以不同的路线去到了蒙古大夷，至此第一幕的故事结束。电影剧本和电视剧剧本以及小说最大的区别在于，就是电影剧本当中每一幕它场景的变化越明显，故事的推进会越顺利。也就像射雕最初的剧本应该是第一幕的场景在中原武林，第二幕的场景主要是西征的战场，第三幕的场景是宋蒙边境。你看它原剧本的这个场景的设置以及它叙事节奏非常的合理。进入第二幕的剧情需要有一个事件作为催化剂进行推动我猜测在原剧情中应该是蒙古的南线部落遭遇金国的洗劫，然后蒙古人的生命财产尊严受到极大的冒犯，这个事情触发了成吉思汗的西征决策。那郭靖为什么会成为西征大将中的一员呢？这个时候血披风这个道具就要发挥重要作用，它代表着郭靖身上背负的靖康耻和杀父仇。成吉思汗重用郭靖，除了看重他的人品和能力之外，更看重的是他和金国以及宋朝的腐朽朝廷之间存在世仇。一般的将领会为了立军功打胜仗去奔赴前线，郭靖会为了复仇用尽自己所有的勇气和智慧，这就是一代天骄成吉思汗的育人策略。为什么西征剧情的删除是我心中永远的痛呢？因为战争场面在剧作学理论当中属于高质量的冲突。什么是高质量的冲突？也就是在这个场景当中形形色色的人物悉数登场，各种矛盾集中爆发，每一个人物都各有想法，各有追求，然后主配角的形象都得到立体的诠释。在西征的剧情当中，郭靖的有勇有谋，黄蓉的智计绝世，华筝的巾帼不让须眉脱离的骁勇善战，成吉思汗的雄才大略，完颜洪烈的阴险狡诈，还有西毒欧阳锋的狠辣绝学，这些都得到细腻的诠释。再加上宏大的场面和震撼的音乐，这得是多好看的一段戏啊！我接下来打算自己把这段的剧本写写，然后用 AI 的方式还原一下画面。希望能够完成这个工作量吧。第二幕剧情的滑点还在于主人公要完成从籍籍无名到声名显赫再到内心世界重塑这个完整的过程。就比如在屠城这件事情上，郭靖和成吉思汗以及华筝的想法就完全相反。郭靖反对屠城，尤其是把刀剑伸向无辜的平民，但是蒙古人的立场是，我们世代受到欺压，我们的南线部落也遭遇过金兵的虐杀，此举不过是以牙还牙，以血还血。郭靖用军功换取了全城百姓的性命，也失去了和华筝解除婚约的谈判筹码。他和成吉思汗请辞，前往中原寻找误会他的黄蓉。至此，第二幕的故事结束。这里不得不提一点，那就是对郭靖人物真相的揭示。所谓人物真相，是指让人物在巨大的压力之下做出抉择，压力越大，他做抉择的过程越能彰显他的本性。那郭靖在全城百姓的性命和个人的幸福之间，他选择了前者，这就是他的人物真相。
在2、3幕的剧情之间，还有一段非常重要的主人公失去一切、跌入人生的至暗时刻。成吉思汗紧急将郭靖召回，是为了让他领兵攻打大宋。但是郭靖作为宋人，拒绝做出卖宋廷的事。他的母亲李萍为了不让自己成为成吉思汗牵制儿子的筹码，而选择自尽。至此，郭靖失去了爱人，失去了唯一的亲人，也失去了对成吉思汗的信仰。他的人生进入了一个彻底坍塌的局面。第3幕的场景发生在宋蒙边境，是个战场啊，它跟公映版本的差别应该不大。其实现在一直有人批判说射雕里边郭靖用嘴退兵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评论出现？那是因为第2幕的剧情被大量删减，原有的铺垫和叙事节奏被彻底打乱。我们来看一下成吉思汗这段台词啊，特别有意思。当年是宋人出卖你爹，让你母子俩无家可归，是我在草原收养你长大成人，你今天为什么要守护他们？在成吉思汗看来，郭靖理应是恨宋又恨金的，但是他忽略了李萍和江南七侠对郭靖的教诲，他不知道郭靖在中原结识的黄蓉、一灯大师、洪七公等人对他的影响，不了解郭靖在西征途中看到老百姓流离失所、将士阵亡的惨状时候内心的触动。你既然要阻止我，刚才为什么救我？如果你不在了，为了争夺大汗之位，草原会再次陷入到混乱。草原人和中原人没有区别，在这片大地上，他们的性命都很重要。成吉思汗要的是宏图霸业，要的是蓝天之下都是蒙古人的牧场。郭靖要的是天下太平，永无战事，老百姓安居乐业，丰衣足食。他们两个本身是价值观上的冲突。郭靖、黄蓉联手退兵这个事情本身彰显的是价值观的胜利。郭靖保护的人除了宋人也有蒙古人，他是侠之大者，为国为民，他不只为单一的国，更为的是蓝天之下的所有生灵。电影公映版本的结尾是华筝带着2只白雕徘徊在中原边境，他望着郭靖和黄蓉离去的方向无限感慨。这个画面会触发观众的无限思考，也就是从华筝这个角色出发，整个电影的叙事节奏应该是这样。在第1幕的剧情中，华筝是在草原上静静等待爱人的归来。草原上的女人怕的不是等待，怕的是等不来自己要等的人。待到青梅竹马的爱人终于回来时，得到的却是对方心有所属的消息。在第2幕中，他和兄长爱人一起同仇敌忾，奋力厮杀，但他也终于发现郭靖和草原上其他男子不一样。他也曾幻想郭靖会回心转意，等到郭靖的母亲惨死在自己面前时，他知道自己和爱人再无可能。这就是好故事的魅力，无论从哪个角色出发，都能够重新理解故事的全貌，并且发现新的共情点。华筝没能再拥抱到自己的爱人，我们也无法看到射雕最初的版本，这一切的一切都充满了遗憾。但是好的故事就像一颗种子，会在观众心里生根发芽，直到枝繁叶茂，直到硕果累累。我会不断挖掘这部电影的华点和大家分享，以弥补心中的遗憾。大家想看什么也可以给我留言。我想说的是，作为观众，我们和射雕这部电影的旅程，以翘首以盼作为开局，以念念不忘作为结尾，这何尝不是另一种浪漫？五一出门穿哪件防晒衣？我跟你说，穿这件，因为它是防水的。来，给大家变一个魔术。你看，试不到你。我看那几天的天气预报，浙江这几边是会下雨的。它是有一个帽子，然后这个是当口罩可以用。这里可这个小蛮腰你可以不勒啊，你可以不勒。我不喜欢勒，因为我胖，我就这么宽松的穿着，而且它穿在身上是有冰冰凉凉的感觉，不会闷热，就很舒服。那给孩子们的我先玩，哇！我靠！3、2、1。